我独自一人尝试恢复深山溪流消失的水生物种。27个月以来，在没有冷水鱼的地方就放多鳞鱼、吸石斑，在没有爬行动物的地方就放中华鳖。我甚至想到了在小溪放一只大熊猫来提升保护等级。今天受这里的村民所托，尝试恢复另一条小溪的水生物种。这块区域对我来说完全是一个陌生的环境啊！我计划是沿着这条小溪一直往上游走，走到人烟罕至的地方，然后放流中华鳖。在计划放流前14天，我就买了100只中华鳖。这批中华鳖总体而言还是不错的，体重在10至20克之间。看这鳖的活力啊，300元花的还是蛮值的。还是老样子啊，用高锰酸钾浸泡6分钟左右，消毒杀菌。过水方式的话，我们还是选择上次摸索的比较成熟的方法，直接把它们放在户外小溪，亲近自然，适应山泉水环境。大家看，过水13天后，中华鳖的状态、颜色都好看很多了。至于它们的活力嘛，大家看看画面就知道了。我步行1个多小时到达了小溪的上游，这条溪流到底有多长？看样子以后还要慢慢的探索一番了。当然了，过来第一件事就是给中华鳖过水，让它们适应这里的水质环境。这条溪流的第一个放生点就选这里吧，水潭深，一旁全是细沙，条件极佳。如果是遇到类似这种环境的地方啊，我肯定忍不住要放流几只的。这条溪流的水温相对于我们之前放流中华鳖那条溪流水温还是高很多，体感起码高个3度左右，这里就更适应中华鳖的生存繁殖了。尤其是这种有细沙的地方，我们都放一点啊。兄弟们发现野果了，我们试一下这个野果，看样子应该是，哇，这么酸。我发现这里基本上每个大小水潭都有细沙堆积，对中华鳖来说啊，简直是量身打造的。大家发现没？放流后总有一群小鱼苗啊尾随中华鳖。我仔细看了一下，基本上都是多鳞鱼，吸石斑倒是没看到。很多网友担心啊，它们的食物问题咋办？其实我一过来第一件事就是查看这里的黑壳虾多不多。瞧，趴在石头上的基本上都是，偶尔还有掉落在水里的昆虫。食物饵料肯定是充足的。从下游往上游走，我一路观察了下，基本上没有发现大鱼的踪迹，估计也是电工经常光顾的地儿。还是希望这些中华鳖能顶得住啊。在小溪里行走啊，经常能遇到这种野菌子。别看样子丑啊，但是味道一流，户外吃一顿能躺一辈子。我一路往深山走，只要遇到这种有细沙的环境啊，基本上都会不断的放流。这里就是今天放流的终点，看这边全是细沙，把最后剩下的20多只全放在这里吧。我发现这些冷水鱼苗太凑热闹了，也有可能是中华鳖身上的死皮吸引了它们来吃食，完全不像这只山螃蟹啊，不服就干。看到这一幕，我差点吐血了，我人都还没走，你就给我吃上了。观察了许久，中华鳖这回真的很绝望，完全挣脱不了，看样子只能我出手帮一把了。好吧，我也没辙了。兄弟们，我是万万没想到这条溪流的山螃蟹又大又多。刚刚那画面大家也看到了，直接给山螃蟹来了一顿中华鳖大餐。我现在只希望在自然选择条件下，有5%到10%能存活下来就够了。